下同时都在虚拟之中寻找线索，他们伸出手探索边缘，为心中黑暗前走，仿佛看长袖看似随便，却这种聚焦于眼前不免我来说，直到那天，直到那天，捆绑我的目的只是想要看我挣脱，那怎么当试图用力就开始拿住我，又是我又是我，这一次任你奚落，我坠落却又是我，是狂欢前的那一分钟，有多期待有多意外，那这一次由我沉重，多么清晰多么清晰，甚至因此忘记了疼痛，还是我在走，直到那天，直到那天，捆绑我的目的只是想要看我挣脱，那怎么当试图用力就开始拿住我，又是我又是我，这一次任你奚落，我坠落却又是我，也许我们就是不同。